欢迎回到《非凡大探索》。在彰化的20有一家经营超过90年的传统美食，卖的是炸粿。即便现在传承到了第3代，老板还是很坚持要使用再来米研磨米浆，包进新鲜食材再下去炸。招牌的科肉炸里面包的是鲜甜的鹅啊，还有鲜肉，炸到了外皮看起来金黄，口感很酥脆，吃起来香浓多汁。店里的人气炸物还有花枝炸以及芋头炸，每一道端上桌都是喷香酥脆。不少当地人离乡背井之后，都还特地长途开车回来，说是为了一场童年的勾扎米。我们如果想吃，每次就一群朋友就开车过来，那不吃的话还会想念。哦，这真久的啊，几啊十年啊，几啊十年啊，另外头家娘做甲拢超久去啊。第2代老板娘每天辛苦酥炸的好料，让客人念念不忘。大家思念的就是外皮焦脆、内馅包入鹅啊以及新鲜猪肉的鹅啊肉糬。因为用料实在又现点现炸，是许多客人从小吃到大的美味。因为这拢是阮细汉定咧食的物件啦，阮算我拢50几岁啊，较爱回味这种的古早味的物件啦。基于我们附近地区的人，固定会来消费。食到敢若讲去食饭店，敢若较袂适合安尼。让人一吃就上瘾的季粿，第3代传承人许丰全遵照阿公的做法，炸衣用的粉浆不用修饰淀粉混合，口感才能保有阿公的味道。咱的米是用再来米，而且爱特选，咱爱，而且吼，咱爱家己去摕迄个米来不断来起，要试到可以的时候，然后就用四黄豆，那个米浆研磨出来。裹在这些炸物上面，那个皮啊才会很香、很酥、很脆啊。追求完美风味是许丰全做料理的原则。季粿用的猪肉馅要吃来顺口，就要选择夹心肉。就是适合油炸，就是咱的夹心吧，后腿吧，迄食起来较涩啦。咱用这吼，回散吼很适中，吃起来吼口感就会很好。从小看着家人在油锅前打拼，这鲜美的油炸滋味，台语叫做季粿，其实就是炸物的统称。古时候的人没什么东西好吃啊，就是将一些很简单的素材，拿来裹上米浆，然后下去油炸，就是有很新鲜的东西可以吃了。书名小吃鹅啊肉糬，外观圆圆扁扁的，焦黄色外衣用筷子轻轻压下，发出卡滋卡滋的声响，酥脆又香浓。内馅包入鹅啊、鲜肉以及韭菜，一咬下炸衣爽脆，鹅啊配着肉末，吃来鲜甜会爆浆。感觉讲里面有一点点很新鲜，又柔软，又有那种汤汁的感觉，吃起来就是说觉得蛮顺口的所以讲，阮会定来买，若是肉糍，还有伊的煎鹅啊啦，还有青鹅啦，还有来煎粿啦，因为这拢是阮细汉定咧食的物件啦。客人怀念的味道，还有不断飘香的灰鸡脊，外衣脆口，肉厚肥嫩，还带点 Q 弹口感。虽然经过油炸，但肉嫩多汁，越嚼气味越鲜。另外，芋头控喜爱的欧涛脊，口感酥软绵密，带有些微 Q 度，比较绵密。那个芋头吃起来蛮绵密的感觉，因为有些芋头吃起来就是脆脆的不好吃，它这边的不会，蛮绵密的。这些美好滋味都是许丰全细心慢炸的好味道。年轻时，他在人人称羡的公家单位工作，因为舍不得父母亲为了生活在油锅前挥汗祭粿，于是辞去铁饭碗回家传承。不一定说你要做得多，新的工课爱有多。偌好的工课啦，伊还做什么科技业啦，还是讲一定要什么业啦，咱就咱将我们最基本的，像阮的煎粿，阮咧做煎粿，阮拢将煎粿做甲足酥、足好、足脆、足酥的安尼，足香的安尼嘛是一种的成就啊，对不吼？
传承家的味道是一种使命，也是展现自己的工作能力。所以选材用料尽可能也考量到客人健康，像是食用油，一定选用信任油行生产的油品，才能挺过甲油风暴，吃了也安心。迄油的芳度有够吼，啊，食起来嘛叫做芳的啊，叫做酥的，人客食了嘛安心啦。这生意足好的，啊，油行的生意足好的啊。迄唔是比一般的沙拉油安尼尔了，迄加贵几啊倍了。你即马一般的油炸的吼，你要用调和花生油的吼，梗也无可能啦。阮拢是采用迄。舍得给客人最好的是许丰全一家人开店来的坚持。香浓清脆的菇菜锦，老板娘选料有自己的一套哲学。这菇菜是溪湖来的菇菜，啊，若要甜菇菜吼，正昌鱼骨上好食，正昌鱼骨较好食台北的肉腐。啊，这菇菜爱先烫过，烫过搁浸冷水，伊才会青脆。辛香味浓的菇菜锦，炸衣香脆，带有淡淡的花生油清香。内馅菇菜汁多香浓，虽然是炸物，但每一口吃来清脆又爽口，没有难闻的油耗味，滋味相当清爽。菇菜是男人的圣品嘛，讲的是男人的圣品嘛，啊，当然呢，这炸起来的那口感吃起来佫无同款的气味啊，因为伊煎过了，伊酥外壳是酥酥嘛，但是内底它不是那。菇菜有人迄个刺骨上面它会跑掉了，会较无，所以说吃起来会感觉较好吃一口安尼。男客人推荐的圣品还有菜蚵仔锦，内馅菇菜包覆鲜颗，料多实在，感觉多到快满出来。鲜颗吃来鲜甜会爆浆，搭配韭菜花，每一口都香浓多汁。好啊，但当然你蚵仔锦较早佫有分青蚵甲菜蚵，但是你若全部拢是青蚵来讲，伊就吃起来，有的人食到胃啊。对，那你觉得吃起来，假如是只有蚵仔这样？应该有一些韭菜的话，吃起来会较不一样，会较好吃一个啊。纯粹的好滋味让饕客一再回味，是因为每一步骤都要做得仔细，味道才会让人印象深刻。你一定要做到，袂使有迄种小缺点。啊，我足感谢阮阿公，尤其阮爸爸，因拢很。阮的个性拢是这种足坚持的啦。我叫坚持一定要安尼做，就是安尼做。因为追求完美的心从不间断，传统的美味炸物才能历经岁月，横跨不同世代，留给后人慢慢品味。欢迎再度回到非凡大探索。台中的河南路有一家港式餐厅，用平时的价格就能尝到由香港师傅制作的精致港点，还有做工很繁琐的功夫菜，像招牌的脆皮鸡，炸到了薄酥脆的外皮，吃起来还会卡滋卡滋的，但是鸡肉还是维持鲜甜多汁，一点都不会干柴。另外这道芋泥香酥鸭，绵密的芋头融合了咸香的鸭肉，吃起来很有层次，而且非常对味。因为很久没有回台中，我们只要有回来都会来吃。价钱跟它的餐点品质是很 OK 的 ，CP 值很高。台中这家港式餐厅满足客人的味蕾，从大菜到小点应有尽有，即便是繁复的功夫菜也能品尝得到。像是这道脆皮鸡，就是用时间堆叠出的美味。我们的话一定是选用台湾的放山鸡，那又是土鸡，那肉质的话会比较扎实有弹性。用盐巴的话，可以再带出鸡肉的鲜甜，可以软化在肉质再软化一些。没有过多的调味，直接下锅穿烫。第一个也是要再把一些的细毛把它烫掉。那另外一个方面呢，把表皮烫熟一点之后呢，我们再淋上我们后面加的醋水跟麦芽，它的皮会比较脆。要挂风干8个小时，脆皮鸡的关键就在浇淋热油，这很考验师傅的技术。皮要脆但不能焦黑，肉要熟但不能老掉。孔师傅拥有近30年的餐饮经验，每一次都得小心掌握火候。油炸的话，我们第一个温度不能过高，一定就像是慢火、小火慢慢的去淋。最后则要提高温度，大火抢酥。那抢酥的部分的话，就是因为让表皮呢慢慢的让它一层一层薄薄的酥脆。
脆皮鸡菜如其名，外皮非常酥脆，鲜嫩的鸡肉多吃不会干柴，可以沾上一点点的胡椒盐，更能凸显鸡肉的鲜甜。里面不会柴，然后外面皮很酥，然后吃起来的口感整体不会让你觉得很腻。